女大生为漏肚，老师批让我们男人眼睛抽筋。我哪一张先买？Q Q 先买。我的小生是撑坦克枪，我要出 A。出 A。啊，我要出什么？我不知道，我觉得嘞。你出。黑魔禁书、无妖之祸、死帽，你就先黑魔，然后死帽好了。如何？好，啊，怎么抽牌？就头上，他怎么丢出去？就刚刚就掉出去是啊，我抽到不能丢哎、欸，哦，它是指定技，就对了。对啊，就是普攻啊，就你下一个普攻带牌啊。看你没玩过，你没有？那它有顺序吗？有，什么绿绿红黄吧？这样子讲，不是绿蓝红蓝红黄，没办法丢啊！普攻啊，就打普攻啊！就你下一个普攻，哦，他强化你下一个普攻，哦，所以我不用再去特定瞄了，对不对？金牌，哦。Nice。懂了吗？哦，适合我的角色哦，很适合你，是不是？很会，是不是？嗯，很会，是不是？你看，哎、有没有？你要丢 Q 啊？你金牌完又赶快丢 Q 哦。丢了。你没 Q， 你刚没 Q 到。哦，你要没魔了，巴基，你没魔了。哎、欸，你同学。我怕我再玩两场西美又要夸奖我了，又要夸奖你了，是不是？哇，没勾到！没有啊，他没有顺序，你不要闹。有啦，你抽的第一张不一定，可是它的变换顺序就是绿红黄，绿红黄，绿红，不是蓝红。蓝红黄，蓝红黄，蓝红黄，你自己仔细观察。你抽的第一张，你要死啊？怎么可能？真的啊，你抽的第一张不一定。可是那个你，它变换那个顺序，你平常抽蓝卡回魔啊？哎，啊，你没有练财啦！队长安安，我是刚刚的灵犀已经订阅了，只好借丢个。去死吧！啊，为什么伤害那么低？还有为什么我撞你五次？哎，为什么都没有？哦哟！哎，刚雷西有订阅我哎，对面的雷西。雷西是谁？是雷西啊。哦，是啊。你呢？他 donate 我，他说他有订阅我，而且他说他撞门撞五次，然后都在对面。真假？真的啊。你就是在我们对面才会赢哦，算你聪明。感觉就赢了五场，哇！感觉他在我们对面五次就赢了五场，他应该赢到很开心，你看他才赶快第一，波浪符，波浪符，没有，他都订阅十个月啦，他讲的，真的假的？你好棒哦！哎，我也没收到钱啊，你这女的怎么动不动就讲钱啊？女的才是讲钱哦，哎呦！这是你说的哦，当然了，对啊，女人就爱钱啊，对啊，我也爱，就是，这世界上谁不爱钱？妈，你戳我，戳个屁啊 ！Oh no！Oh no！ 贝贝，你看我输血，我这个真是会打。因为我是缩写女王，我死啊！缩写女王，我死啊！
别累啦，收心女王。为什么会死啊？哦，红牌是范围了，我被塔打到了。啊，对啊，就是因为我的红牌戳到他，塔打到我。好了，我出黑魔镜戳你死定了。哎呀，我怎么不能飞？六啊！我开 R， 我开啦，但是我要飞去哪？你 R， 然后再随便点一个地方啊，八七啊，它没有距离哎。有啊，它有距离啊。哦，所以我刚刚没办法飞到这边，难怪。你是想飞去哪？就刚刚飞到战争的地方。你白痴吗？我要带来一首《战争世界》。啊，那么想唱，你要不要 ending 唱一下？我觉得这种歌听上很有压力。你就弹音乐啊，还是怕太吵？我双手在打这个，你跟我说弹什么音乐？没有，我说 ending 的时候啦，白痴哦。哎，不要弄我家衣服里。救！我都死了。救！可是人家抽牌这种快，为什么我的牌跑这么慢啊？他是看智商的，智商速度。好皮。生气什么？智商超高，有看得出来。没有，他收牌，他动的速度是这么快啊，就是这样子、啊。很慢啊，就是那个速度啊。你只是觉得对敌人在对面的时候，你觉得很快而已啊。哦，欸，我真的是 team player 哎、欸。欸，你好会丢哦，连丢真的很慢。我就跟你说，我真的很会哦。哎呀，看来我是该练这一集了。拜托不要。蓝牌都比金牌难抽，我到底怎样？我只想回个魔啊。有了，Team Player 要冲了、嗯，没有，剩下来了。想冤我？开玩笑！哎、欸，它会自动飘到别的地方哎、欸。嗯？有什么？那个牌啊。Q 啊。对啊，它不是照直线走、欸。它是扇形啊，你有三条，没发现？我知道我是说它飘到后面，它会自己飘到别的地方的、欸。不会的、啊。啊，不然小兵都是直的，为什么？哦，有没有？哇，也多死！你要去哪？哦，好凶哦！笑屁啊！这个核弹怎样？还行。谁是核弹？你要被灭团了啦！灭团，把他们杀灭，快点！天哪，潘森杀他们了！快点！好，一个金牌啊！你这是铜牌。没有，我是想要看你们死，我要剪头。快啊！再来！
你的动作，你那超猛啊！超猛！西门如出一辙啊！人家西门，你应该是左有没有这个走位？你怎么了？我要死了！女帝的走位。欸、我好像不用点两个 R 对不对？还是需要？哎、欸，勾他勾他，勾他啦！我在断头台，你知道吗？不是啊，为什么我死？我在断头台，你在那边雷。要不是我帮你晕，早就死了。哦 ，real。我开大了，冲！快！我就不在你那边，然后你自己冲。快快！我在买装哦。吸血鬼开！我在买装了，闭嘴！我去吸血鬼，我不要跟你讲话。凶屁哦！好，你要我看你要飞去哪？你要死了！哎、欸，为什么没有队友啊？你飞到人家，你飞到人家中间，然后等于说为什么没有队友啊？没有，刚刚就只有他一个人，是他们后来死出来的。哇，同学，星星灿烂。我怎么又像辅助啊？助攻十四，头都被谁捡走啊？哎、欸，你们每个人头都比我多，你们怎么好意思啊？竟然他有光盾，赶快吹塔，赶快吹塔，八七，看我攻，抽牌，你 Q 他干嘛？他不会，他 Q 不是有伤害？没有哦，技能就不能打塔，不是暴雪英吧？哦，也是，金牌金牌，哇，屌，很痛，但是他是全伤害啊，你就你没有物防啊。观众说你刚刚金牌小兵欸，什么？那刚刚说你金牌小兵，没有啊，中死啊，没有，是我找不到人金牌。哦，一个 Q 都按不出来，那、欸啊、你是送死啊？超级痛！别那边闹话，一个 Q 都按不出来，就是都被你玩输了，是假的？哇！我看你365，你 support 是不是？当然了，好，来金牌一个 ，PF support， 有没有？有没有什么啦？怎么会刷？好会，好会，有没有？刷到谁？你有刷到人吗、啊？有，刚刚中路都没血了。好，再来，再来。有没有？哇、哦，来喽！你看，你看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够！哇，一分要死了！
我打，我打塔真的超痛的。你看我打塔，329滴。不是都我打出来的吗？救我！救我！救我！金牌，金牌 ，Q 个，再来扑空，再来再来再来，扭扭扭扭扭扭再扭，金牌的，金牌闪现，金牌 Q， 啊！今天扑空扑空扑空，是啊，你伤害怎么那么烂啊？你要有普攻，因为那个巫妖之祸还有他的第三招要普攻，要普攻太强。你不普攻就跟八七一样，真是太难玩了。来啊，我的蹲草，这蹲草超精锐。他们都有在，他们都有在平台。真的？没看到啊？没有，我被造出来了。啊，这有多大的范围？哎，好像可以飞哦，快上！我在等你啊。快啊，我可以飞，我是没有，我现在没办法进去哦。快哦！白痴，我是达瑞斯哎。达瑞斯不？是冲那边勾人就好了，快去哦！没有他会死。快！快快快！金牌有没有？这金牌是金锐，再来！秒金牌、欸，再来！啊，我人呢？我不是飞了。你是去哪？你为什么都打我？你是少见人。你是去哪？你不是飞了？好难啊！我不是已经飞到人了？霸气！努努的冰球比星星的牌还痛，差不多啊。你刚刚飞原地耶？你飞原地。什么东西？你飞原地？哪有你狗屁？好啦，啊，你要最后 Andy 要唱歌吗？没有啊。你是不想唱还是不能唱？我不知道唱。哎呦，就有人说这声音唱歌能听吗？真的是不能听啊！生什么气啊？我还在气。你是不能听哦！快快唱一首，不要不唱。快，我听一听，我要睡了。我听了我才睡得着。不要你这么啊！每个可以唱。那我点，我点哦。我不会唱歌。我点哦。声音唱歌不好听。你在气什么啊？我点哦。点什么歌？我什么歌都不会唱。啊！你们要唱、啊？你唱阿玲唱的《他说》如何？我不会他的歌，我只会那一首。你不是信义阿玲？你不是信义阿玲？信义阿玲就已经会唱那首了。哦，那你会唱哪一首？我忘了。信义阿玲。干嘛呢？信义阿玲干嘛？不要在那边吵。哎呀，关什么？你不是要你说你会唱哪一首？阿玲唱的《他说》超好听的。谁？阿玲唱的《他说》超好听的。我不会唱他的《他说》。所以你们要唱、啊？没办法。完了，我睡不着了。不用演哦。我睡不着了，完了，观众们。
我睡不着，观众。你好，我是信誉区阿醒，认识一下吗？新地啊，对吗？不用那么密我装啊你。谁？有人在密我，他们新亚丁。新亚丁。你不要唱啊！不要唱，我要关了。唱啊！我没有唱啊，太晚了、啊。你不是说你那边不会怕吵？对啊，不怕吵的人。我是很想唱，只是我真的怕被邻居打死。不会啊，你跟他唱。New technology。你现在讲话超小声的，还好吗？我现在讲话超小声，我就没办法唱歌啊！唱歌怎么是小声？怎么唱歌？你还好，不要去选那个，就是你知道要鬼吼鬼叫的，你像那个你知道啊，就像那种青菜的，比较舒服的。没有没有，你来。我会唱歌的不舒服。我唱舒服的歌我超难听。干，这科技也太屌了吧。好猛哦。干，超扯欸。他发明了一种东西，是你抹在那个物品的上面，它就有防水的效果，防任何液体的效果。所以他们刚刚有一个黑人穿着西装，然后被水泼，被墨汁泼，然后那个衣服都没洗。啊，林飞又练财啦！超扯的。二十美球信以 A 零唱分手快乐投币球，刚刚就跟那个，哎，有人投币啊，那个。投多少钱？二十美求心意阿力唱分手快乐。分手快乐我已经唱两次了。那要再一次。不要每天在那边分手快乐哦。快，分手快乐。而且我刚刚我没办法弹琴了。真的。啊？你先唱吧。啊，我帮你弹。我用嘴巴帮你弹。我用嘴巴帮你弹。分手快乐是哪一首啊？分手快乐、哎啊，祝你快乐，你可以这首吗？对哦，你唱，我不会唱，没有，我不适合分手，你唱。哦，我们要唱分手快乐，要不然你挑一首。小情歌我唱起来，因为他，那我唱。他的 key 就是变得很低。好，没关系，我可以接受。我没办法接受就很难听了。小情歌我唱过，真的很难听。快，快，快 ，Happy Ending，Go，Go。Go! Go! 如何 Happy Ending？ 我，我什么？你在你唱啊！你要对他们 happy ending、啊。不是，你不唱，人家付钱要你唱，又不是我，他不要肥宅，我是肥宅。看头发太长了，要剪了。给哪、嗯？你是哈？我就不知道唱什么。就差点啦、啊，分手快乐、啊。那我现在就不想唱分手快乐。好、哦，你不想唱？我都已经唱了两次了。哦，那你要换别的。换别的。也不要那个海阔天空，我也唱过。所以你的歌单很少哎、欸。超少啊。好，那给你下次准备。下次再还。好，那我唱一首给他了，不然他丢二十秒好可怜哦。真的是好可怜的大干爹啊！哎、欸，他做随便一首都可以啊。你现在生得出来吗？我真的不想唱了。你随便一首都不行。你随便一首都不行，那就我来喽。你来，你来。
来来，不是啊，你来啊，我想听啊，来，又是火烧的寂寞，火你啊妈，火烧的寂寞，三点半啦，不要再烧啦。你要唱吗？锦星，锦星，喂，干，不又断线了？喂，哎，又断了？怎么会在这个时间断线啊？好，我送一首，然后下次再让他帮你唱一首，好可怜啊。他断线了，怎么会断？哎，按错。大部分人让我学习去看世俗的眼光，我认真学习了世俗眼光，世俗到天亮。一部外国电影没听懂一句话，看完结局才是笑话。你看我多乖多聪明，多么听话，多奸诈。喝了几大碗米酒再离开，是为了模仿。一出门不小心吐的，那不是谁的厨房？你一天一口一个亲爱的地方，多么不流行的模样，都应该练练书法，再出门闯荡，才会有人热情买账。要是能重来，我要选李白，即便那些间做的好坏没那么多人猜。要是能重来，我要选李白，至少我还能写写诗来澎湃，逗逗女孩。要是能重来，我要选李白，创作也能到那么高端，被那么多人崇拜。我要是能重来。哎，我音乐是不是？我音乐跟我的声音是不同步的，这我之前唱的时候我就发现了，就不是我刻意脱拍，是我听到的声音真的跟你们听到的是不大同步，所以感觉你们会听到脱拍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。有人专门唱歌的吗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我的实况会 delay？我不懂欸，对吧？所以听起来真的很奇怪。嗯，对吧？就你们听起来会怪怪的。西门也都是用这个当理由，屁嘞！应该要温开水啦，别人也会有，好，所以应该是 OBS 的问题。然后好，我明天问开水。好啦。